数百年以嚟喺文化艺术嘅赏读同玩味之间，玩味啊！解读中国人生哲学嘅妙真意，与人情社会嘅文化密码，构建一种玄幻嘅流年。佢就系《红楼梦》，《红楼梦》又叫《石头记》。文说千斤风下有块灵石，35600块石头用嚟补天，剩得呢块使命大，佢要去补晴天。晴天难补，他不堕入红尘，经过许多情劫，又回到原处。佢就系宝玉，所以佢一出世便是葵玉而嚟。而黛玉本是共诛仙草，来自人间一趟还泪而嚟。女信云归留不住，世间徒怜葬花人。红楼一梦，一梦红楼。林姑娘已到府上，外孙女嚟啦，外孙女嚟啦。有女失亲上年纪，迎来府上好护持，望眼相处。外孙女，外甥王，外孙女，外甥王。
女嚟咗，应该欢喜才是。对对对，欢喜才是，欢喜才是。黛玉见过家中姊妹，哦，呢位系二舅母。拜见二舅母，侄女不用多礼。乍到，我身边的紫娟就最为细心了，就让她随你洗碗吧。老太太想得周到，紫娟快上前见过林姑娘。拜见林姑娘。多谢外祖母，谢二舅母，多谢莲二嫂。
古奇文参不那头，为难清日此间后那。见老祖宗，参见娘亲，连二嫂。宝玉，快嚟见个林妹妹，啱啱先到。上边是姑妈之女，妹妹又嚟。哥哥又嚟。是先机云女言，未念竟分手。祖宗啊，这个妹妹我见过。哎，又胡闹啦，啱啱先嚟，何来见过呢？虽未谋面，但此寻相识啊。咁就好咯，以后一同相处啊，就要和和气气才是。好，咁问妹妹尊名呢？名唤黛玉。黛玉，可有表字啊？无字。无字？诶，我侄妹妹一个表字可好吗？宝兄弟，你不爱读书，却在此舞文弄墨。你有数不知啦。经典无心读，爱把诗词字句求，凭凭两字赠佳人，未知此名合意否？凭凭，对好兄弟，这两字可有出处啊？讲起呢两个字啊，就大有文章啦，古今人物通考就讲得好清楚。西方有石明代，我对话眉尖啊，你睇妹妹佢眉尖若蹙，取呢两个字啊，就最为恰当。哎，怕是宝兄弟你又胡编啦嘛？除咗四书啊，胡编嘅实在太多啦。啊见他只牙形成可爱，比那鱼形如是，成一马丑。凭凭两字已相宜，轻声意言。心有灵犀一点，虽错何见？而相后，
妹妹，你可有玉佩呢？我冇，你那是欺世奇珍，岂可人人皆有？啊！哎呀，什么欺世奇珍？我话废物就真。哎呀，你个孽障，你唔高兴，你可以打人闹人。你怎可以掟咗呢个命根？哎呀，老祖宗啊！你睇呢个废物，家中个个妹妹姐姐都冇，而家你做个神仙妹妹，佢亦都冇，可见不是一个好东西。我唔要，宝兄弟，宝兄弟，你妹妹呢？原来都有快欲，只是他娘亲去世之时，为表孝心，便择了宝玉陪葬。唔信，你问问老祖宗，以你娘去。我边个都唔信，我要问妹妹。妹妹啊，你原来系咪一块玉佩噶？我系真嘅。哎呀，真系太好啦！千里有缘知音在，诗磨已笨几生收。此时乃是秋末冬初，凉风透骨，黄昏将近，哭声遍野，从兵掩至势不可挡，只见一员虎将厮杀于曹军阵中，来往冲突，血满征袍，红一派神威自临。他言道：眼招云
算相披疾病，也将依位主母与幼主扎温会。这一场散，他怀抱后主进出虎穴龙潭，撼到大旗两面，夺索三条，更直偷重围，前后枪刺剑砍，杀败名将五十，所向披靡。后人更有诗赞曰：何惜血染征袍，襟甲红，薄若谁敢与争锋？古来冲阵负危殊，只有上山招接龙。点啊，前辈，你嘅家世都算有些苦厚啦。哦，我哋做武生嘅讲究人不磨气，气不磨人。嗯，要成器，首先要勤学苦练，时时鞭策自己。哎，马来耶！此一柱，主公将依位主母与幼主阿斗重托如招温身上，纵然军中失散，眼有何面目还见主耶公？野马抬眼，勒住马头，杀往曹营，定要追寻依位主母与幼主嘅下落。耶！四将军，
先生，人何这般模样？被曹兵刺了一枪，痛杀我呀！先生啊，那边来了一哨曹兵，对眼斩将夺马，与你成一骑。将军小心。先生，这里有战马一匹，来，对眼扶你上马，请先生速步助攻，雪鞍招云，就算上天入地，也要仗义为主母，与幼主扎温会。将军保重，待我速报主公。赵子龙催马向北，上天入地不负众人纳。山升旗重立，曹策人马密得如云呐、数万百姓丧命铁蹄，怎不教人悲动难呢人？哎，大哥，且免受抢，主公万载。主公大事不好了，是警火，那就揾他，他红虫害了，嘿，又要胡说，主公万走，简先生来了。先生为何这般模样？被曹兵刺了一枪，若不是四将军搭救，险遭不测啦！赵云呢？四将军言道，就算是上天入地，
也要将二位主母与小主人的下落找回，因此杀奔曹营去啦。这个、三弟你看如何？大哥代小弟去至梁军阵前见机行事，子龙随我情义好，焉能背叛何奸曹？你又要妄作令名，记得来。混约狂曹的贼，俺老将定要他碎了骨焚身啊！只因寻找住母因此落后，何犯此一祸？若非简雍前来报信，俺老将又岂能与你咁之忧？亦得那，你足此立等待俺杀往曹营，定要将夫人与小主人斩挖回，就此。且慢，子龙，你看这曹兵人马又如潮水一般，你再次站立，待俺老将上前回他得回。真系好笑啊！两人那嘢，阿上山赵之龙，何曾旁人失那信？自古英雄有血性，岂能怕死怕暗生？推荐你马执眼马枪。在林战阵立，此番寻主救驾，英雄负担苦的山行那。
呀哈问。好啊一个智云铁血东安威风啊林。好啊一个智云主公为眼色中心马。真是主母在一次，我不是赵将军。主母受惊，赵云自缢谷。将军，你快带我儿离开此地吧。主母话，保你母子当尽责，不怕险阻与艰辛。上马莫迟延，待鞍将路华人。主簿，你负伤了我。刚才逃走之时，竟被曹兵射中，如今寸步难行，跨马无力，更是将军负怒。将军，你还是带我儿匆匆离去吧。主簿。我纵死也瞑目啊！
望见那经珠宝透精真云，心啊灵心心，震撼啊啊啊！纵是英雄烈汉，也难禁热那泪雨，战马啊襟啊啊啊！朱武他怀把朱公斧，只成啊寸破前，为你恨眼照云，未能解他危难，痛似万箭穿心啊啊啊啊！唉，不忘啊他深情嘅恩人，破乌龙而汤要运，眼缺见重任，热血嘅一份要报诸公，记得嘅恩，力杀强敌，龙装迷阵，重破万啊难禁射。三丞相有命，只要活子龙，不要死赵云。
偶然灾难。二赌场尽输银两，唔得，我要寻本再战，一于敲诈老娘。阿妈，阿妈，阿妈，我一翻嚟你就喺度喊苦喊屈，唔怪之得我啲赌运咁差啦，娘亲。是挂住你弟李逵，李逵李逵又是那个李逵，如果不是他打死人啊，我会咁倒霉咩？嗱，你而家食我嘅，着我嘅，用我嘅，我啊都算是大孝子啦。你都是我亲生噶，照顾娘亲是好。应该你而家唔系好地地咩？是啊，娘亲好肚饿啊！好肚饿啊！得，有冇钱？家中之物都被你典当入空，难道你都睇唔到咩？阿妈，阿妈，嚟，我想问你借啲嘢啊？借乜嘢啊？你一样咧、啊，你一样啊！你连娘亲件衫都要剥埋？你剥剥声啫，我借嘅啫嘛，老财。良心丧，岂得我云生战斗痛断肝肠？他他他，他竟要剥我衣裳，我要打日夜，哇，军棒相向啊！你打！
啊，走啊！潜来金星掌，家园在望岂见呢？又见茅房破玉道，李逵嘅心内好凄。我不敢高声，只有低声扬。老娘，老娘，老娘，你谈你个狠心嘅奴才，娘啊，我不是你谈，我是你二兄啊，回来了啊！天牛回来了，啊，天牛回来了，天牛回来了，回来了啊！天牛回来了，天牛，天牛，天牛，哎，老娘。唔系武家天啊，武家天啊，翻到嚟咯！娘啊，我怎么不是你家天啊？话武家天啊，哪有胡说？啊，这定是力大叫你前来骗我。啊，这你这这这走！娘啊，孩儿离家十。多年亦能不长胡须呢？老娘再看孩儿的容貌，并无改变啊！是的容貌，老娘快看啊！是的容貌，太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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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太小时候我上树摘酸枣，跌穿咗个头，喺头上仲有一个伤疤咧。嚟嚟嚟，喺呢度，喺呢度。哦哦啊！仲有仲有仲有。小时候我成日惹你生气啊，你一生气就食唔落饭啦啊，我就氹你啦啊，我仲唱乜嘢？唱乜嘢？正月十五，个个要睇莲花灯，人海人山，挨挨蹦蹦，戚友亲朋，阿叔阿婶，天狗，哎，是呀。
天偶然，十多年生班娘亲那相，为什么家书有几番家堂？你可知十多年来娘亲苦苦，娘辛苦，光撇牛救在那方，可曾想两母无食冬无衣，饥困交寒家徒四壁，勤于存亡啊？偶尔犯嚟得太迟啦，犯嚟就好，犯嚟就好。娘啊，天偶尔迟返回来，就是要接你上山而养天年啊。好，只是山路崎岖，为娘眼盲，如何同行呢？老娘莫忧，待听偶尔背你前行。好啊！好啦，嚟！这钟声记得，你细个嗰时成日都到寺内玩耍。哦，对对对，有一日我见你儿成熟，我就偷爬上树去，不想被那老和尚发现。老和尚叫佢嘅小徒弟手持禅杖啊！要将你呀，赶来施礼。但一时性急，就将手中嘅利益抵住那个老和尚，说了一声：打！嘿，睇下你个牛脾气。打过利益不偏不倚，正正打在他那秃头之上，硬见势不料，就跳下树来逃回家中。老和尚叫佢嘅小徒弟追到屋企嚟呀，要讨个说法。老娘好话说尽，他们才含恨而去。我这顽皮性情，不知惹得老娘你生了多少闲气呀。老娘，我哋
继续砸我。好、哦，姨呀、啊，以后就唔可以咁任性啦，知道吗？哦，知道哦。梁雅，梁山可是个好地方，待上山之后，你一定要试下兄弟们亲酿的高粱杂糊。梁雅，我在山上还有一班好弟兄，这次就多亏宋大哥云安下山接你回去颐养天年啊！说不定娘亲心情一好，眼目也可重过。从此我母子二人再不分开，真教人好生快活，好生快活那。老娘，我哋继续找我。冇事啊嘛！哦，这小小的山路怎难得住眼呢？老娘，不如我哋稍事歇息一把。你口渴吗？老娘，嚟，你饮水吗？哦，我谂老娘一定是肚饿啦。嚟，老娘，你食啦。老娘。神魂魄碎，神魂魄。
破碎，神魂破碎，力竭心啊！想起来了，我天雅湖的娘亲已经，我天雅湖再没有亲娘了。哎，都怪眼怒火中烧一时鲁莽，都怪眼被魔而去十数年长，都怪眼何不早归将妈来奉养，说怎么要令你将清福向长活失下有儿郎，往清忠义男子汉，天人永阿住，恨我婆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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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娘亲啊，亲娘啊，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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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娘，小小细，我们会跟住娘亲，蚊实三厘米四围近，荡失左六，唔知边处揾，唔知去边处揾。天时不早，我哋都系翻去啦。嗯，阿爹娘亲仲等紧我哋噶。嗯。取经五人组，小团队成就大事业，领袖唐三藏，佢代表信念，一路走嚟不忘初心，何得始终？先锋孙悟空，哈佛表进取，攻坚克难勇往直前，后勤部长沙悟净，拍毛先锋片。任劳任怨
司机白龙马，他代表奉献，默默无闻，负重前行。咁我呢？你啊！哈哈，最不可缺啦！不怕狼嘅对手，只怕猪队友啊！猪队友，猪队友。西天采雨者，遵命。
奉旨催经司徒报送。数罪力肩重，向佛致敬心未也动，朝见女帝数犹冲，唤催关民。无可纵贫真参见女和，圣真免礼。乃是佛门五戒之物，贫僧不敢沾杯呀。哦，酒不能饮，感觉仲可以听舞，仲可以看，人嚟歌舞赏乐。且慢，贫僧实不能久留此地，望陛下即唤官民，放行去吧。圣僧。我一令前下关闹通，你如先加配你，又何用心哭歌在盼青铜？今欲与君偕乱风，以歌声托付。圣意隆隆，女王身现盼送终，前心修佛未动容啊。真人是知修行送，未有妄念祝花红啊。莫负青春风中，男风女女造化天空。佛门清修莫将情送，但求封我把关通，今后已去难改动，灵智不那还，誓不听从啊。
哎呀，大师兄，终于找到你啦！师傅呢？哎呀，大师兄啊，师傅同沙师弟啊，都被妖怪捉走咗啦！哎，八戒，我嘅金箍棒就被妖怪收去了。哇！哎呀，哎呀，咁点算啊？哎呀！退步西行去，三界早化功，化身千万重阿妈咪空。哇哇，大师兄，乜你变得咁靓女啊？八戒，你在洞外接应，待眼潜入洞中，见机行事。嗯，整阿师。魔高一尺，道一丈，降妖为道，鸡无穷。嘿，师兄好嘢！快救为师脱身去吧！师父莫急，不妨我变作你与妖魔周旋，你变作我运出洞虚，待眼施展法力。
情趣，你们哪会懂得？下去，下去。总女王，我唔系女王啊。咁你系？哦，我系女王。哼，我早已知你不是女王啦。朕身尚且隐瞒，何言共度春宵啊？如此说，我亦以真心相告你。我。我便以真诚相待，便以真诚相待。哥哥，我本是盘丝洞中姐姐来也，求仙得道望成龙，谁知？只取经扎在身，不能与你成龙跨风啊！非是我薄情寡义，我若犯了色戒，只怕那徒弟孙悟空。
证交俾我，小心。嗯。Thank you.